呦，您老人家来着？是啊，我正在看呢。不错不错，写得好啊！哎呀，写得真是了得呀！战士一们，自建有千重以来，立主守百载，相和相劝以90矣。门奏上银批，丞相立副奏。自身并亲见奏顺，家业减去饮食，奏备所知斋祭，准有见祭之喜。愿向金陵来贺，感激之情不胜言表。吾家百官特来家事，各项贺礼，看不受受。吾辈当成奏得。肯受家规，期望乡人父老体谅。当今天下政坛人和，乃苍生之有福。妻子波涛一别万顷，祈愿乡里吉祥如意，老少疼喜。当夕33年3月19日，詹家到同城。阎罗湖11时了，这相爷一品大官也不负奏啊！建栋新宅还要积攒了那么多年，真是不负奏啊！哎呀，这岂是好文好字啊！陈国家，想不到你的文章书法都了得呀！你看看这颜体写的，真是藏而不露啊！哎呀，组长爷，不是的，这是我们家夫人亲笔书写的啊！这起司文和书法都出自青宁夫人之手，是青宁夫人，青宁夫人。的诗句，活孝，快把丽人给我叫来，叫去。伯娘，伯娘，哎呦，丽人叔，青宁夫人正在找您，她生气了。
伯娘，你找我有么事啊？工地上这么热闹，你都不去看看？丽人呐，哎，你看看，你这写的都是些什么呀？花落水流红，闲愁万种，无语远动。哎呦，伯娘，这是《西厢记》里的句子。风花雪月，丽人呐，我跟你说过多少次，你一个男子汉要修身齐家平天下呀！是伯娘，我这个支支吾吾的。大伯公是怎么说的呀？大伯公他说，大伯公的亲笔家训，你哪忘了？预知理顺，更无多读书者不见，受田者不记，记得者不亲，则教者不拜。亏你还记得，去重写。哎，庆宁夫人。哎呦，夫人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出事了！衙门查封了我们家的宅地，工地停下来着。衙门查封？衙门说我们家占了别人的地皮，被人告了。我们家占了别人家地皮，被人告了。是啊，衙门真的说我们家占了别人家地皮？是啊，已经贴上县衙的封条。封条？哎，有没有说占了谁家的地呀？哎，没有啊，只是让我们去衙门啊，去衙门还要对簿公堂。哎，夫人，那衙役说了，到衙门那说清楚就行着，估计呀也没有什么大事哦。我看呐，一定是搞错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我家是有地契的呀。就是啊。这块宅基有地家，怎说占地来见债？思前想后思蹊跷。今日之死不应该。蹊跷之死要清奏，宅地别惹是非来。公堂之上把礼服，是非曲直会明白。神堂，神堂。宣原告上堂，原告上堂，宣被告上堂，被告上堂。你们都是同城的体面人家，坐下说吧。啊，谢过县太爷，大堂之上，我岂敢坐下？
有理。哎，吴老爷，你怎么也在这里呀？嘿嘿，他若不在，你会来这里吗？是他告的状。是吴老爷告我张家占了他家的宅基地。是啊，不是吴有理告你，我还会无事找事吗？啊！哎呀，真的是吴老爷告我张家占了他家的宅基地。哎呦，这种事情我还能开玩笑不成？哎呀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我们张家怎么会做这种事情呢？吴老爷，你一定是搞错了吧？你家真的占了我家的地？我们两家世代和睦，遇事历来都好商量。哎，这么点事情，怎么告到衙门来了？青年夫人，能商量，我还会到衙门告状吗？我又没有闲工夫啊！哎呦，我们两家还有什么不好商量的吗？哎呀，吴有理，你怎么随便告邻居呢？有事可以商量嘛。你要知道，诬告是要治罪的。县太爷，这个我知道，到衙门告状是迫不得已。这件事是无法商量的，只能告上公堂。我要让全同城的人都知道，我告了他张家的状，他张家占了我吴家的地。我们张家占了你们吴家什么地呀？就是刚刚开工的宅基地。哎呀，县太爷呀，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如实禀报。哦，请讲，请讲。这块宅地悠悠来，五代之前就有记载，地契上面记得清，四脚街转世楼怪，何年50人，人与非，地契上面很明白。哎呀，你有地气！哎呀，快呈上来，我看看。这地契倒是官契，100多年了，还是明朝的。哎呀，前朝那时办事也算规矩呀。地契，县太爷，我倒要看看他张家的这张地契啊！打他！吴有理，分明是你诬告张家。我说来呀，把吴有理给我拿下，我要定他个诬告罪。是，且慢！诬告！哈哈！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县太爷呀，我这里也有一张地契呀。你也有地契？你居然也有地契？快，拿来，我来看看真假。哎呀，这是大清地契呀，有30余年了。耶，怎么有3只地重叠了啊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县太爷，可否将吴老爷的地契也给我看看？这个县太爷，你给青年夫人看，给他看，一定要给他看，就是让他仔细看看你。
么回事啊？我家的祖妻的奸计，怎会冒出新的气？我家的妻记得起，的妻就是发火力。一块地皮2丈起，问题症结就在这里啊啊啊啊！哎呀，这个案子难断呐！哎呀，我看，这区3尺小弟，就算了吧。哎呦，你吴有礼家境殷实，又不缺这3尺小弟啊。县太爷说得好，我确实不缺这3尺地。但他詹家占了我吴家的地，连招呼都不打一声就开工了。哎呦，吴有礼，这么小的事情，值得你搞张家吗？哎呀，我看你是小题大做喽。回县太爷的话，他詹家目中无人呐，为什么开工之前不给我打个招呼呢？那时候商量还来得及，现在一切都晚了。哎呀，吴老爷，我要不是有走上地契在手，怎敢动土？再说，我家地契在先呐。张家地契在先。哎呀，这倒也是啊。金陵夫人，请坐，请坐。县太爷，我要说说我的道理。请讲，请讲。一本与名好记带，张家地契传下来，不知何字句句真，这块摘得很明白。有人在此杨国锋，有人接他来仲裁。这地上的事情，我也很清楚的呀。吴老爷告我强占地，于情于理都不该。于情本是好房里，那抬头总是笑颜开，笑颜。逢年过节常来往，你家唱戏我打台，我打台呀。哎呀，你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邻里就要和睦为上啊！是啊。你父家的话就这。秋有半百，常言真真说得好啊，桩桩事情看理来呀，
历来本是张家的，历来多你无实在。地契上面很清凑，张家之地在明代。历来就是张家的，告我强占是不该。不论两家同一好，说理也要看理来。如果理来都不讲，时代较轻松活来。请您夫人，不是这么回事情。县太爷呀，讲，张家地契说明堂，我的地契是清代，天下曾经归唐古，唐古子孙就在。明代望若在昨天，清朝天下数十载。理有地契书就是大晋地契小理在，本朝该一本朝理，千万莫再谈理来，谈理来。这谈理来，那就复杂喽。夫人怎么还不回来呀？这不会出事吧？也不知是哪家搞的转，蹊跷啊！哎呀，邹占爷呀，这开工前，请您夫人还让我们再三的对照地契，核对结转，这每个锅我们都是按了尺寸的呀。哎，我詹家是大姓，县爷那不是一般的命案呐。请您夫人办事也周全，谁敢去告这个状呐？邹占爷，来，你慢点呐！哎，夫人回来了，夫人回来了。这真是节外生枝呀！出了么事啊？地契热片场，你家地契不回家，他无有理，也把地契拿。是他把官司打，想不到是他。他用清朝地契告我占地3尺大，我家地契先于他无价。3尺小的说么事啊？地小照样说闲话。县爷的命案比天大呀！立即袖手到京城，搜兵大伯公把主意拿。此等大事不宜拖，该向县爷禀实话。今夜急求家属，速提京城大伯公。请您夫人，哎，你家是我占信全族之顶梁，要保重啊！哦，这件事情你千万要顶住，
绝不能让啊！那我就告辞了啊！宋处长爷，来，州长爷，来。嗨，处长爷，这是在给我压担子啊！夫人，隔壁的吴有礼老爷已在巷子里侧门口等候，说一定要见夫人一面。吴有礼，他来干什么？夫人，他来干什么？我去把他轰走。慢着，何香。哎呀，夫人，你千万不能让吴有礼老爷进来，他肯定不怀好意。打开侧门，下后堂见3道门槛，迎请吴有礼老爷。谢后堂见3道门槛，迎请吴有礼老爷。晚间登门，真是失礼了啊！哎呀，这是什么大风，把吴老爷给吹来了，真是蓬荜生辉呀！哟，怎么大门不走，走侧门？哎呦，这要是让外人看见，又要说我们张家欺负你们吴家哦。青林夫人，白天才对过公堂，晚上到你家，让别人看见还以为我在演戏。我来府上拜望，别无他事，只想把今天公堂上的事情给你解释清楚，道个歉呐。哎呀，真是有劳大家了，我们都是明白人。哎，吴老爷，请坐。来，活香啊，上茶。青林夫人，今天公堂之上真是失礼，失敬了。哎呦，吴老爷，你客气了。你告我们张家，想必我们张家做的事情不周到啊。青林夫人说哪里的话，我也不是不舍得这区区3只小弟。如果不是你们家有人在京城做大官，一点子都没有，都没有。这和我家大伯公有么关系呀？国家是本朝的地契，这地契上明明写着那3只地是我吴家的呀。我家的地契也写着，那3尺地早就属于我们张家的呀。是啊，坏就坏在我家的地契上，很多长辈都知道已经是我吴家的呀。这和我家大伯公有么关系嘞？区区3只小弟本不是什么事情，但你张印相爷是做大官，我就很难做人了。被人家戳脊梁骨啊！不然不用你说，那3只小弟我早就送给你了。我们2家都是好邻居呀。好邻居，你还知道我们是好邻居呀？你都可以把我告到公堂之上，这晚上又来赔不是？你这演的是哪一出？我是来解释。吴老爷，请坐。喝茶。
这是今年同城小花新茶呀。都说同城小花好，茶树边上谁呀谁兰草，谁呀谁兰草。小花真是好乡邻，自来桥水不能少。南茶香已尽风雨，好茶好水好味道。吴老爷，喝茶，喝茶啊！新茶老友话是道，远亲不如近好。张家东土接近寨，做柳舍斗龙庙。同城从来讲气节，凡事风骨低调，一相念人不大。我若服软名声大，嘴巴站在人身上，脊梁被戳面如鸟。老友新茶品味道，用心良苦情谊好。三尺地皮不算大，是非从来无大小。有理可以向金山，无理不可战争好。时代相邻随和睦，立即不能把眼毛。做个规矩明白人。你好我好，邻里好邻里好吴老爷，喝茶，喝茶。好。这可是同城小花新茶，新茶喝多着容易上火。同城小花，好茶呀！哎呀，吴老爷呀，你也真的是做得出来哟。千年夫人，你误会了，我是没有办法呀。没有办法，你都可以把我告到衙门去了，这还叫没有办法？要你见我的难处啊！官司不为三尺地，只求面子。话说道，若能承认归无家，此地送礼别嫌少啊，别嫌少啊！为何要我来承认我家的地契比你早？道理公判已陈述，就差一些一字条。本是我家的地，或许写字条。
心操心力气，只求面子红堂闹。假若把字条写，他会满城去炫耀。不行，我若举步写字条，此事没完有没了。秦林夫人，这字条夫人，吴老爷，不能插起嘴吗？哦，陈管家有何高见呐？陈管家，你说吧。吴老爷呀，为了这3只小弟，你还告了我们张家，闹得满城风雨，这……再说时辰也不早了，夫人也该休息了。也好，也好，那我就告辞了。宋吴老爷，秦林夫人，你们张家给我写一张字条，承认地是我吴家的，那3只地你们就拿去用吧。我收到字条就到衙门把诉状撤回。告辞。王传，这个他的话怎么突然没有？陈管家，哎，无论如何，不能对吴老爷如此无礼呀。哦，夫人，给大伯公的信已经写好了，请你过目啊。照方才吴老爷说的，我要再写一封信附上。拿笔墨来。哎，胡香，快到账房把笔墨拿来。心存记，小女子将心钱铺在桌上，细研我心头凝。愁绪还在那公堂，做一身大伯公，春之喜，金兵者。常把京城眺望，李万吉赴朝政，可把身体调养。本想锐筑新寨，却辜负了千叮或万嘱。3尺的2丈旗，与吴家对不公堂。吴家旗比我家是一个家字还要长。理虽小，4里中一无
是堂皇，是无奈休家书，既是禀报不敢夫人断。恳求大伯公明察，只方向巧手盘几次福，奴婢莫拨云见日光。早复公落心斋空后，已经返故乡，返故乡。是情理，共比口上。金陵夫人，我现在就去驿站打听，是否有到进城的快马停留，尽快呀把信递出去。陈管家，哎，这不是一般的信，要尽快送达。我看，还是让丽人去送吧。哎，你去驿站雇一匹好马，再找一个好马夫速去速回。活想，哎，丽人在哪里呀？丽人叔刚打着灯笼从前上回来，一路上没吃东西，伙头给他下了碗鸡蛋挂面，他正在你让他吃完就来见我。哎，青林夫人，今天邹展爷跟我说有件大事，他本来要来当面告诉你的。哦，什么事啊？邹展爷说他家里一个江陵的亲戚来做客，说知道你的身世，说你原是反清复明的逃犯李禅贤善书与秦淮名业姚叔的后人，改名换姓嫁过来的。哦，邹展爷让他不要乱讲，说这是不得了的事情啊。邹长爷，他还说了什么？邹展爷说这不是小事，他想当面和你商量一下，说一定要保密，要是传出去，不仅惹大祸，也丢面子。这都是些陈年旧事，我丈夫在世的时候都已经打点妥当了，放心吧。哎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啊。夫人，邹展爷说你身世的事情不是小事，夫人可不能掉以轻心哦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伯娘，哎呀，伯娘，伯娘，你找丽人，你这么快就洗完了？哎，明天你要去一趟京城，给大伯公送一封重要的家书。伯娘，是不是我们张家找吴家这地的事情啊？你也知道了？外面都在传，说我们张家强占邻居这地住房。伯娘，这是真的吗？你看，当然不是真的。稍后啊，我把事情跟你说一说，你就明白着啊。来，丽人，快，把这个收好，一定要收好啊！去歇息吧。对了，伯娘，我就这么去京城见大伯公啊，是不是要带一点同城老家特产？哦，对，那就带2斤同城小花，大伯公啊最会喝家乡茶了。管家，你到裕泰茶庄去称2斤西关庄的上等茶，快去吧。伯娘，你也早点歇息。夫人，我现在就去递马，顺道取茶叶啊。好。陈管家，夫人，一定要雇一匹最快的好马，让丽人多带些盘缠啊。去吧，夫人，我走了啊。去吧。
有金银碎骨。庄渐渐对我好，深情好意常理目。那年得知我身世，为我这该帮扶。你若健在该多好，情理之中闪烁住，为王之人知分寸，薄冰履温凭自如。纵然担子千般重，有你保佑不觉苦。此身家你前世修，来生随你享清福，享清福。午后一片竹，青翠然是树。须心有气节，去佳人不顾。风来他微笑，雨打地明珠。哎，活县呐，哎，夫人的精神头好点没有啊？哎呦，郎中来看过了，说是身体太过劳累，还有诗人抓了药要调养些日子。前几天呐，夫人脸色就很惨悲，说话中气也是不走啊。我也是很着急。要不啊，到安庆去，再去请一个有名的郎中来给夫人看看吧。哎，我想，夫人哟，青林夫人，你怎么下地了啊？陈管家，郎中说要谈着禁言呐。丽人都走了10天了，怎么还没有回来呀？最迟啊，今夜该到家了。我已经让万才呀到城北门去看看了。这一路上不会有什么闪失吧？丽人少年老成，不会有闪失的。夫人，该活药汤了。手捧滚烫的小瓦罐，一啤酒过我心中烦。丽人他赴京是真日，隐形远无心更乱。宅地听公潘福公，丽人呐，我深知你路途艰难。
夫人你就放心吧，大伯公一定会妥善安排的。哎，这个旺财呀，怎么也还没有回来呢？夫人，你要是不放心，我现在就去城北门看看去。不急不急，等等再说，等等再说吧。我还是去看看好啊。陈管家，哎，什么东西呀？没什么东西。没什么东西，是什么东西呀？是老爷和夫人大婚的时候给下人的礼包。哈，这么多年，你还留着啊？都成古董了。陈管家，你坐下。不，夫人，我不用坐。前些天我给你牵线的那个石牌三妹，你相中了吗？还没有见过面呢。为什么？夫人，老爷过世后，你一个人撑起这个家，我一个下人还去娶亲办喜事，不什么？不像话呀！这是哪里的话？你到我家都20多年了，至今未娶，不能再等了啊！夫人，你的心意我领了，可是什么呀？还记得大婚迎亲那一天，揭盖头全族上下谈金言呐，谈金言。常相处你端庄行善，待人好，对下人手足一般心相连。再何况老爷英年早逝，没父亲，我理当守护夫人马后或案前。可如今过了不惑之年，人将老，这一生就专心守护夫人到晚年。陈管家，这些年你言语不多，总忙碌，不觉中你步入不惑之年。论家去，你尚有父母盼天伦，现如今我寻托辞，再拖延。春天里天空对对燕双飞，龙鸣花鸳鸯戏水过连连。严家女相中你，人品善良心地好，但愿你早见
些年呐，我们没有把你当外人，这一次你要知我苦心，听我劝呐。哎，我知道你是觉得严家三妹嫁过人，可是洞房的当天，新郎就去九华山出家了，她还是一个黄花闺女呀。夫人，不是此意呀！哎呀，悔不该对夫人这般贪头啊！我怎么才能说清楚哦？左下人本分要常在，存天理思念不应该。金山人死讲规矩，万般情都要心中埋。李仁叔回来了。哎，夫人，伯娘，伯娘，李仁呐，你总算回来了，恐怕夫人担心坏着。李仁辛苦了。伯娘不辛苦。李仁叔，请用茶。哎，哎呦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伯娘，你听我说啊，到了京城打听大伯公，没有人不知道张大修斯的。到了大伯公府上，门房听说我是同城老家来的，就让我进去了。大伯公可好啊？哦，大伯公不在府上，外出公干去了。啊，是一个姓陶的老四爷接待了我。哎，那你事情没有办成呐？办成了。哦，大伯公不在家，怎么办成的呀？这个四爷待人可热情了，是他把事情给办妥了。四爷把事情办好了？对，四爷名叫陶其贵，陶老四爷是绍兴人，他一个时辰就办好了。夫人，是听说绍兴人当四爷的不少啊。李仁呐，哎，这次不会有什么闪失吧？伯娘，你听我道来。骑马昼夜披星辰呐，5日便入京城门呐。大学士府的刚坐下，便听说，大伯公当差里堵门，幸亏遇上陶老四爷，热情来把缘由问，我把书信交给他呀，读把书信老四爷，那个他，哎呀，你快说呀！我那个他落就啊来京城呐，就来京城。四爷来京城？对，四爷开口哈哈笑，这点小事不费神。他说是说。你说呀！哎呦，你快点说啊！大学士的回信，我代表。你回老家的门呐，报你张家陈心愿呐，3只小的贵主人，快动土，祝新章呀！大学士高老还想天伦呐，想天伦呐。哎，就是说这是陶老四爷的代笔信，对，信是写给县太爷的。哎，这落款是我们家大伯公吧？啊？早盼晚盼离人，家书却要送
衙门，思前想后偏常理，但愿一切都安稳，都安稳。但不知这信里面写的是些什么呀？哦，对了，陶老四爷还说，信的最后他写了一首打油诗，他还把这首诗抄在这个宣纸上，叫我把这个算是墨宝吧，交给我们家主四弟。哎，来啊，快念念。哎，朝代虽改，天地在，前朝契约事出来，此地历来属战家，街外僧之不该采。正本清源来断案，或许犹豫犯一猜。正本清源来断案。哎，这么说，这地本来就是我们张家的。就是。看看落款是谁的？哎，好，哦，落款是浦下绍兴陶门。浦下绍兴陶门，浦下大伯公好乐浦。四爷名陶其贵，陶门，陶，哎，谐音呐。啊，那这么说，这是奉大伯公旨意写的。这诗中之意便是信中之意，且是以大伯公的名义写的。应该呀，就等于大伯公的亲笔信呐。哎，大书四的信，当朝一品大员，谅他一个7品县令，也不敢不遵命呐。鄙人，哎，不好这么说话。哦，大伯公一再告诫，不要以权压人，不要仗势欺人呐。哎，四爷都是很有学问的，又精通大清律法。他的信不会有差池啊。陈管家，我还是不放心呐。夫人不放心，为什么？不放心，叫人实在是不放心。一不放心这封信，代笔墨到待人心；二不放心心中言，若有袒护之余，违背了大伯公的家训。三不放心那四爷的小厮大莫轻信，何况信了的县令，界外僧知，莫让一朝获知，压高丽。陈管家，明天你要再次快马赴京城，这一次一定要见到大伯公，当面把事情的原委禀明，请大伯公来定夺。呀哈，这案子开审没多长时间，京城的信都到了喂，信里面尽是些仁义道德的漂亮话，真要讲的，全在信的末尾这楼句打油诗里。朝代虽改，天地在，前朝契约事出来。
此地历来属张家，节外生枝，不该采。正本清源来断案，或许有欲犯一猜。耶，这不是一品大员叫我断案吗？哎呀，真看得起我吧！我访查了方圆10里人家，100余人似是意弄清楚。这地吧，原是你张家的地，没错，但不知何故，现已经落到吴家的门户上了。刘千压，大人，快去把陶四爷、桂长随、韩门令朱永印、黄志堂都给我叫来。是。有请陶大四爷、桂长随、韩门定、朱永印、黄志堂来喽！知县大人，急匆匆的把我们喊来，有什么事啊？有什么大事？有什么奇事？有什么怪事？有什么好事？当然是有事，是大事，是奇事，是怪事，它就不是什么好事。有好事啊，也不会把你们都喊来啊！哎，诸位坐下了，坐下了。什么大奇怪事啊？哎呀，就是张家和吴家3尺地之争的官司一事。哦，哎，叫你们都去打听，打听的怎么样了？老爷，你听着。城头城为我细打听，3尺寨地呀一探明，众多老人都清楚啊，张家之地在后面，张家之地在后面啊！废话，这个我很清楚，张家的明朝地契上不都写着吗？啊，老爷，张武侯您是主心啊，朱家宗谱记得清啊，记得清。干家太公请上手，过的3尺修边境，过的3尺那个修边境啊。没有心眼大难仙呀，不愿侵犯去打听。张家地皮叫吴家，吴家修路变通行，变通行啊。后来战乱少太平，朝代更迭多奸淫，修路之事产当过，地属吴家已落定，地属吴家已落定。好了，啰嗦了那么多，不就是说这3尺地皮本属于张家？张家90公100岁大寿，让地3尺，打算在张家和吴家之间修一条路，便于乡亲通行。地由张家出，路由吴家来修。后来战乱，朝代更迭，修路之事没人管，可这地却已经落到吴家的门下了，对吧？对，很对，非常对，一点都不错。知县大人都知道了。哎，陶老四爷，你看看此案该如何个断法呀？这个案子不难断哦，但是不
不好断呐！哎呀，好断，我还用得着问你们吗？哎，陶老师爷，你说说，此案他为什么不好断呢？知县大人，此案一谈你地皮一句归无心，大清里很清凑，后里事千里听，证据也应按此理，就正派出新主刑，3尺地皮归无家。可是张家的大马官在朝廷。哎呀，陶老四爷，你果然料事如神呐！张毅的信得到着了。哦，信前面的文字就不必看了，你就看到信的末尾这几句诗吧。朝代虽改，天地在，前朝喜乐事出来，此地历来属张家，节外生枝不该采。正本清源来断案，或许由于犯一才。落款是仆下绍兴陶门，这是我们绍兴陶姓四爷落的银款。按理这不可能是张印的意思，哪怕张印有此意，也不会留下这白字和字的书信，这是证据啊。不过四爷干人也犯大忌啊。悔不该做官夫人，在同城呐，跟倒霉呀，遇上了张武八的曾。本来是铁板那个钉的名门安喏，而张家背靠一品大官，不知是否要耍狠。这书信奉旨电车来得及呀，其用意不必揣摩，言怎我若盼3尺地皮归还无家，热闹了乡野，就断送了我的前程呐！我若盼3尺小弟归张家，大清的律法如同儿戏，怎能随意乱折腾？心中有言，正本清源不必纠结，说得到轻巧啊！我启禀小官，谁来给我把腰撑？谁来给我把腰撑啊！哎呀！
知县大人，我看了这封信，有些疑问呐。像这样的家事，涉及到邻里纠纷，一般是不会让四爷代笔的。我看出名堂来了啊！陶老四爷，你看出什么名堂了？张义相爷不愧为大修士，办事有手段呐！陶老四爷何出此言呐？张相爷不亲笔写这封信，真是高人呐！大修士之事确实有手段，这封信内有深意，实在是不一般。他让四爷代笔修书衙门，官场规矩按时，他老母且深算。闺女若安息，他就装作傻；事态若闹大，他可佯装不知。怪罪四爷把事瞒。哎呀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呀！看来冷淡过，我还是嫩着一点呐。县太爷过谦了，等你但有一品，会更有手段的。肯定更有手段，必须更有手段，肯定必须更有手段。别说有手段，告诉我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啊！知县大人，以小事立卷此案，可将一分为二，先判丈夫复供，后判战地之送。此官司可判丈夫先复供啊，30地诊断，另案再通融。无有理，若不服从，此判决他定会到处喊冤，要发疯。无有理，若还纠缠战地这桩案，重审堂，装模作样来呀，来诉讼。拖他过1年连载不见案，无有理，再见也会被拖走。到那时，丈夫善良后生米成熟饭，无有理，再有能耐只能当英雄。解放文书之邪复供，不提30地，相爷的面子你别走，我们不背动。解放文书之人邪复供，切不可有30地，至正仗义相爷定会满意。我们自己犯的不漏，甚至很从容，我们立即起草文告，丈夫公平明日起解封。好，明日就将张家宅基解封。但文书上绝不能出现30地诊断之文字。遵命。
心事道，张家人一传十，狠心招摇。强张的四凤条，明目张胆，欺负我一平民，无依无靠。既如此啊，为何还涉衙门？待百姓如刷后，屡传难道。无有理，本性无处之讲理。平贴真道衙门把说法来套，这些天我今后衙门文书等来的是张家复公鞭炮。复工的鞭炮。吴老爷，我们没有不敬重你，是衙门告知我们可以复工的呀。衙门告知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我们是收到衙门文书才启封复工的呀。那你看，这还盖着县衙大印呢。衙门就是门朝着你们张家开的那个衙门。吴老爷，都多少代的好邻居了，你何必这么说呢？你们事情干得漂亮，我没有资格做你们的邻居，你们又没有我这个邻舍，你们的本事比天大。吴老爷呀，我一直都没有做甚，作为战心作战，我说句公道话，县爷家复工是受到衙门文书告知的，又是回去谈好商量嘛。回去谈，回你们张家去谈，还是回你们张家开的衙门去谈呢？吴老爷，出了什么事了？秦林夫人，你是装糊涂还是真的不知道啊？你们张家合同衙门把案子断掉，干得漂亮！衙门就是你们张家开的衙门呐！我们张家合同衙门，李仁，哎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伯娘，吴老爷看到我们复工，他很是气愤。你不是说是衙门让我们复工的吗？是的呀。张良，我们家的定案子还没了结就复工，真有本事啊！伯娘，你看，这是复工文书。我看接下来就可以成我家的房子了。这世道还有办法吗？啊，这还有办法吗？怎么没有3尺地的说法啊？3尺地？怎么没有3尺地的说法呀？阅文书，只觉得行文蹊跷。3尺的归谁家，并未分晓。文书中只允许工地复工，3尺地为神明，之子难招。细思量，这文书复回牵强，也难怪吴老爷有理甚高。伯娘，是衙门告知我们可以复工的呀，这还会有错吗？
吴老爷，请你看看这文书。书无毛无理，我不必看。吴老爷，你一定要看。这文书上怎么没有三支地的说法？关于复贡啊，关于复贡啊！粗长爷啊，这文书上没有三支地的说法呀。伯娘，是衙门告知我们可以复贡。秦宁夫人，既然县衙已经下了复贡文书，显明这三尺地的官司已经不是事情了啊！哎呀，你们真是糊涂啊！如果三尺地已有了结，那吴老爷还会生这么大的气？这文书上没有三尺地的判词啊！那伯娘，那这可怎么办呢？这三尺地没有水落石出之前，不能复贡啊！不能复贡，不能复贡。这三尺地没有了结，不能复贡，要马上停下来。停工！秦宁夫人，你的意思是再次停工？是，这丈夫又要停工啊！已经停工了一次，又要停工。哎呀，建新宅不断停工，不吉利呀！是啊，不能吉利，不能停工，不能停工啊！莫再争执，莫再辩，三尺地皮是关键，水落石出就复工，树了情理，更有了宗族的体面。这样复工，有损于大伯公的声望，也有悖于我张家的家训呐。这让我们张家的面子往哪里摆？他们吴家不就是有钱吗？也不至于这么欺负人呢。是啊，不能停工啊，否则我们张家的威风扫地呀！秦宁夫人，这事关我詹氏一族在同城的地位，我作为族长，我不能让詹府停工。哎呀，族长爷，秦宁夫人，秦宁夫人，我可以让一步。你给我写上字条，承认地是我吴家的，你们就不必停工了。算我倒霉，我斗不过你们啊！我斗不过你们。吴老爷，我无权写这个字条，现在只有一条路，那就是停工。啊，秦宁夫人，你不愿意写，我来写。反正你家是我詹氏一族的詹家，詹家此谈不能这么丢面子，绝不能停工。这个我说了算。对，不能停工啊！不能停工，不能停工，绝不能停工，绝不能停工，不能停工啊！不能停工，不能停工，不能停工。难道就该我吴家丢面子吗？好吧，现在你们就把我家房子撤了，面子更大，更威风。哎呀，吴老爷呀，你怎么这么说话哇？我们不是在商量吗？是啊，商量。张家族长爷呀，三尺地没有说法，这叫商量啊！这叫商量，这叫勾结呀！哎呀，今天如果你们不给我写一张字条就复工，我就回去一把火烧了我家房子，远走他乡，同城，我们吴家日子还不下去了吴老爷，要么你开个高价，我们张家就算买了你的地，如何？你人不许多言。哦，我没见过钱吗？你们张家比我有钱吗？你们张家官大，比我势大呀，势比钱大，势也可以变钱呐！哎呀，吴老爷不能这么说啊！吴老爷呀，我家的伯公官伟大，秘书寻常百姓家，诚心应上
鲜花。此事理会全怪我，办事不细出偏差。不通人情，道理不顺多闲话，自己理好我怎地寄去衙门转车厢。我家八公有规矩，凡理此举要报答。不允许，只能停工先回家，先回家。不管怎么讲，今天绝不能让吴家强迫丈夫停工。没有办法了，一切不要你担着，有事我看着，这个字条我这个走站着写啊！不，也罢，也罢，咱家族长也来写，也行呐。好，快去把纸梅拿来啊！好，我这就去。战士宗亲们，只要我这个族长还在，就绝不会停工啊！哎呀，族长爷，你不能这样，大伯公的声望不能毁在你的手上，我绝不能让你这样做。千里夫人，你不要忘了，这是我们詹家的事情呐。你不要忘记你自己的身世，不要忘记你是谁的后代呀。身世？你是说我的身世？这件事情你也是知道的呀。你和城管家说我身世的事情，就是要今天拿来对付我，来说我的理吗？哎呀，秦宁夫人，恕我直言，撇开你的身世不说，现在你也不能算是我们詹家的人了。父在谁父，父完谁子，你们也没有子嗣。不要忘了，这是我们詹家的事情呐。秦宁夫人，只要你现在当众承认地是我吴家的，随后补上字条，也不迟啊。吴老爷，族长爷，众位乡亲们，请你们稍等，等我写完吴老爷和族长爷逼着我写的这张字条吧。秦宁夫人，你写了。夫君呐，愿夫君九泉之下，婚礼在。你可
听见闲言碎语扑面来，你可知为王之人皆权利？族人岂可持将兵我耍无赖？是非取之前非礼让情理在，我怎能不把礼廉耻记心怀？夫君啊，你临终之前嘱托我，授我权柄，决断大事，切勿多徘徊。你嘱咐未来之事，以你之名立状之前，此话呀，只得衙门来仲裁。为王之人，今日无礼，曾大局，我无能无德，罪过受臣不可请用今日里写一封择吉休书来交代，夫妻之情被迫了断，我却不连累张家，切莫多责怪。我绝不连累张家，切莫多责怪，切莫多责怪。丈夫的名义给自己写休书，休掉自己，除掉名分。哎呀，这前无古人之死，你这是何苦啊？是啊，哎，张氏族长爷，请您收下这份择吉休书。我已不再是张氏族谱中人了，现在我所做的一切都与你们张家无关了。择吉休书，自己休掉自己，庆林夫人，你这是何必呢？吴老爷，张家仇张爷，众位乡亲们，我还要再写一纸状子啊！你还要再写什么啊？我要状告同城县令。人人都会说谦让，真道让是感情伤。虽上好人容易做，遇到民力难收放，难收放。
春风做君子，心中暗藏刀火长。风民都会想自己，暗自算盘打得响。语里从来不含糊，我空心思为己忙，为己忙。三尺地把仗打，离开的是比天光。俗人上下多有话，道理都靠嘴来讲。旁人各自有心思，有看笑话有人唱，心得足上加娇艳，不宜权势不张扬。身外之物惹人恼，死死单破才坦荡，死死单破才坦荡。三尺小弟为明了，怎能敷衍的官司盘？七句手指写得清凑，不押去告，红尘县衙状。你要到安庆府衙去告通城县令，这是为何啊？这三尺地必须要给吴老爷一个满意的交代。我是李老爷哎呀，这个世道真蹊跷哎！我县令来吧，家书报啊，家书报啊！一起家书转衙门，我自邮差信送到；二期家书要示众，家子要向旁人道。三期县令送家书是公司四成一套，乡野办事有手段呐，有手段。猜我县令凑热闹凑热闹，大家都听好了。当朝一品大员张印老爷800里加急家书一封，是递给本县令的，要求本县令代为当众宣读。县令大人，县令大人呐，既然是家书，能否不当众宣读啊？这家书是寄给本县转的，内府便签令我当众宣读，本官怎敢违令呢？放心吧，就是这3尺地的事情。县令大人，那3尺地能否处理？前面是表扬我的话，和责备你们的话，我就不得了，给你们留点面子，值得重要部分。谢谢县令大人。此3尺地皮虽原属我张家所有，然而什么？然而吴家既持我大清之地契，故此地理应归吴家所有。
古人云：“冤家宜解不宜结。”然余妾以为我家可先公然致歉，并释前嫌，重修旧好。还要赔你道歉呐！钱吗？还有祖上既留未修小径之憾，可否借助屋之机缘，让伯弟3尺修建小径，以随先祖之愿？相邻近处，必念此举仁厚之德，岂不善哉？不但有仗义3尺，还要亏让3尺啊！大姐子这样行事，让我难看，我这脸我哪里过呀？肃静！后面还有。老四爷擅自代笔，误传我意，几乎显酿恶果。据大清之律例，须严惩干政之幕僚，以究其责。5年其荒唐之举，并未子嗣，则免其牢狱之罚，以辞其反响，尽度光阴。谢您大人，请您夫人，我就去撤下我的诉状啊！多谢大人宣送家书。既然大伯公已经明示，我们不得不服从，马上找匠作重新绘图，择吉日动土。不忙，家书最后附诗一首，还有一首诗啊！肃静！听着，一直书来只为强，让他3尺又何妨？长城万里今犹在，不见当年秦始皇。哎呀，这大学士的人品呐，真是没话说哦。这诗写的浅出，也更有深意呀！哎呀，诸位，3日后我五府摆个流水席，以颂扬仗义大学士的高风亮节，乡亲们快来赏观呐！县令大人，县令大人，我给你备了一种，是在东厢房包厢，你快要闪免呐！我乃朝廷公务人员，有俸禄，只能骑自己的房。多谢你的好意，多谢你的好意，开道！肃静！开道！县太爷走好！秦林夫人，这次真是对不住啊！我不该如此顶真呐！吴老爷客气了，客气了。既然大伯公已经明示，我们就再让3尺。秦林夫人，那3尺地本来就是你们张家的，应该还给你们才对呀！大伯公啊，是要让我们再让出3尺，修一条小径，以了却走上心愿。是啊，修路的事情，我们2家祖上都定好的。你们出修路的事情归我们吴家来占落，你们家的地皮不能再过让了，还是用我了3尺地吧。那这样吧，我们也不能违背大伯公的心愿，你呢，也是真心实意的，那就把你那3尺地也拿出来，我们修一个6尺乡。6尺相宽，可以开车了啊！好，马上就修啊！好，我们就按吴老爷说的，就这么定了。好，6尺相宽，天地长啊！6尺相宽，天地长啊！
谢谢夫人将严家三妹许配给我啊。三妹，你好福气呀，嫁给了陈管家这么一个好人。夫人，我先三妹回家尽快办完婚事，如二老还艰难，我们夫妻两个再来帮夫人打理事情。快回去把婚事办好，不要铺张，也不要浪费，更不要亏待了三妹。去给吴老爷道个别吧。哎，去吧。绣啊绣啊绣啊绣柴绣香绣万事，绣声绣心绣荣事，书绣情结人绣品，绣为世间一字。不好离着缘，着搬家也钱，绣着四季一抹绿，苍翠玉洁莲，玉洁莲。绣啊绣啊绣绣绣。